立春天渐暖，雨水送肥忙，农耕文化中利用自然环境特点，春耕、夏耘、秋收、冬藏。二十四节气是中国古代具智慧的贤士对天体运行规律的细微观察，对四季气候了解总结的成果，被世界气象界誉为中国第五大发明，已经被列入联合国教科文组织人类非物质文化遗产代表作名录。春雨惊春清谷天，夏满芒夏暑相连，秋处露秋寒霜降，冬雪雪冬小大寒。短短四句28个字，叫做节气歌，凝聚了几千年的智慧。二十四节气起源甚远，早在春秋战国时期，观察昼与夜的长短关系，就有了仲春、仲夏、仲秋、仲冬四个节气。到秦汉年间，二十四节气在黄河流域一带已经确立。民族学家说，中国的历法实际上是阴阳合历，二十四节气即是阳历的部分，透过观察太阳周年运动，迎知一年中的时令、气候、物候等变化规律而形成的知识和经验。气候的形成主要受到太阳的影响，二十四节气客观反映了季节更替和气候变化状况。时令顺序和农业生产发展紧密相连，二十四节气周而复始，几千年来成为中国人生产和生活上的指导，做到人与自然和谐相处之道。千年的智慧时至今日都不过时，二十四节气不限于农民耕作的指标，已经融入了我们中国人社会的生活中。譬如北方很多人仍然按照小雪腌菜、大雪腌肉来准备美食，清明扫墓祭祖食青团，冬至一家人相聚，北方人吃饺子，南方人吃汤圆，热闹当中蕴含着千年文化的继承，弘扬传统文化，增加彼此对中华文化的认同。